小宝贝，你太可爱了，快点让你嘴叔亲亲。不要啊，你太臭了，你的口水太多了，不要靠近我。小气鬼，亲一下又不会怎么样。再说了，我哪里臭了？我才不臭呢，一点都不臭。他终于走了，我得赶紧逃跑。天哪，他怎么又来了？好烦！哼哼，妈妈你在哪里呀？怎么还不过来救宝宝？这个怪叔叔好可怕！嗯，哎，小屁孩，你别跑呀！你跑什么？我可以保护你的。我可以教你武功啊，我可以教你爆头，你要不要学？怪叔叔，你可不可以不要挡我的路？我要去找妈妈，我肚子好饿，我想吃奶奶。你不要老是舔我，身上的毛都被你舔湿了。